是行同齐。怎样爱才会讲白，怎样分才会相识。你对阮的心，阮对你的情，予世界充满美丽。亲爱，我亲总是相爱一个，莫想遐尼多，爱你无后悔，莫问遐尼多，爱你无代价。咱行过这段路，亲像星伴过。孤单放风吹，悲伤放雨飞，无论心外酸苦。想有恁两个，莫想遐尼多，无你怎样过？莫问遐尼多，予你的一切，不愿受花，甘愿受罪。哪讲痴情，阮是世间的最后一个。伊咧创啥个？伊哦，伊咧开建设公司。母啊，我甲你讲，伊若看到我这个朋友哦，包你介意个啦。阿弟啊，爱姓啥？哦，伊哦，伊姓赵。姓赵。嗯。阿弟啊，嘿，阿小刚，你这里该等来吧。嘿，阿叔你好。哎，来来，我甲你介绍一下吼。秀姨啊，慢来啊！哎呦，董事长，哪会这么拄好？伊较早就是在阮客户。是啊嘛，原来恁早就是在啊。无唔对，阮早就熟识啊。哎，董事长，我无想要再见着伊。啊，啊，你就是讲我真爱见着你哦。你无爱记着我，那么你来叫阿爹骗我来恁家。是是是，我叫阿爹骗你来阮家。嗯，阿爹叫我陪伊来恁朋友家。原来啊，这拢是你设计。你听我讲啊，要诱拐我来恁家，对不？你，无啦，母啊，莫误会啦，阮董事长哦，对头甲尾，唔知影这个代志。对啊对啊，妈，这我会当证明啦。我甲阿爹安尼做哦，嘛是想要甲恁两个撮做伙啊，撮做伙哦。哎呀，母啊，啊你毋是对阮董事长拢嘛念念不忘？嗯，我平时啊，你对恁董事长念念不忘。啊，拄我着听阿妹阿咧讲啊，讲逐摆若讲着较早迄个男朋友吼，伊着，哎呦，莫讲到迄个死无良心的，若讲到迄个死无良心，我心内着有气啦，母啊。对啦，妈。啊，阮哦，都为着要尽一份孝心，而且安排你甲阿爸见面，啊，看卖恁两个吼，会当恢复过去迄段感情无啊？啊，好啊，好啊，恁讲煞，阮两个吼。母啊，我甲你讲，阮董事长吼，因太太过身足久，啊，你拄我好，恁两个绝配一对。就是嘛，就是嘛，心就是嘛，就是嘛，什么配一对啊？我甲你讲，阮两个是冤仇人。冤仇人？无唔对。冤仇人，嗯，无啦，母啊，你若要走吼，我你嘛甲话讲互清楚，啊，恁两个是安怎会是冤仇人？你要知影是安怎是毋？你看家干啊，你一只那个小狗同款，满世界拍查囡仔啦，哼，这就是那个少年时阵，人你讲吼，有迄个囝，就有迄个老爹啦。嘿，那你咧讲啥？是不是我参像小狗同款咧拍查某啊？啊，哦。二三十年前，你就破坏我的名声哦！竟然即卖又搁咧空嘴报纸啊！哈！嘿，我破坏你的名声，我空嘴报纸哦！哼，你，敢讲你当初承诺我，拢是假的信？这我承认啦。不过你迄阵你嘛暗示讲你介意我，对无？哪呢？是安怎你头一届甲我约会，你就？妈，头一届约会，就安怎？对啊，母啊，是不是我当初就第一摆约会，就是要甲你？
就是阮等的，第一摆就是要人强。哎呦，董事长啊，那你讲起来吼，哇，你比家长搁恐怖呢。啊，第一摆跟人约会都要人强去。无你讲煞袂哈？什么？我第一摆约会就要甲强？我甲你讲，我甲伊第一摆约会，伊就拒绝我啦。无啦，下久啊，啊，你都介意，你啥物甲拒绝？我。妈妈会用第一届就答应嘛？哦，对啦，哎呦，头一摆哦，咱嘛爱小客气嘞，咱唔才袂讲吼，咱嘛遐尼随便呢。嘿妹，啥子啊吼，伊根本都袂了解。第二天吼，竟然搬枪啊，跳入阮家内面呢。我唔是甲你讲过啊，我搬枪啊去恁家，是你甲囡仔捡球啊。啊，捡球恁都搞地土脚啦，你这分明就是。啊！我都搬手啊过，我都唔知你伫个花卡安尼嘻嘻，啊！哎，妹，母啊，啊，二十几岁你搁咧花卡嘻嘻哦？无呢，我哪有伫花卡咧嘻嘻啦？你听伊乌白讲，那我是伫花卡吼，伊整理花草呢。啊，好啦好啦，准备花卡咧整理花草啦。啊，我都无意中去甲伊跟着，吼，竟然条大声喊、细声叫咧，讲就是讲我咧甲飞咧啦，你也强啦，害我害因老爸吼，甲过路人甲拍甲要死呢。所以讲吼，你唔甘愿，所以就装啊来四界人讲是我的诱惑，对无？嘿，歹势歹势，我才无遮卑鄙嘞，是装啊来人白讲猜讲，你甲我感情袂歹，一定是你诱惑我去恁家约会。好啊啦，唔免解释啦，知知嘞啦。是啥物你知知嘞？啊，我就是因为着你啦，互装啊来人甲耻笑啦，我唔再离开故乡。哎呦，你讲啊，遐好听哦！你离开故乡，根本就是要叫家长因老母，因为因老母有钱啊，安尼会晓奋斗二十年，对无？哎，你讲话都还有良心啊！我就是太有良心啦，当初时吼，再害你破坏名声了，害我一世人拢无嫁。阿爹啊，阿妹，你讲伊是不是我的冤仇人？嗯，冤仇人。所以讲吼，我永远就袂记这种无情无义。卑鄙、下流、垃圾人，哼！妈，嘿嘿，这晚来啊！你甲恁家家长啊讲哦，叫伊卖过来叫阮新妇，伊袂嫁伊。阿妹啊，咱来等，哼！妈，无要紧啦，你先陪母啊等。妈，赤查某，赤查某，乌地主，哼，哎，对了，阿弟啊。迄阿妹啊，就是伊的新妇哦，吓，哦，就是阮家港啊，要拍迄个男阿妹，哈啦，就是伊啦，嗯，袂歹，即摆阮家港啊吼有眼光，咱讲袂歹，那有啥物路用？你拄仔敢无听手机伫咧讲？伊是无可能等即门亲事啊。这，对啊，董事长，那这是算你唔对呢。你时阵不应该安尼共辜负，害咱甲搭拢无结。我嘛无想要甲辜负，其实是，唔对咧。啊，伊无结，啊，哪有后生娶新妇？哦，无啦，等下啊，伊迄后生吼是伊本来的啦，唔是伊亲生的啦。哦，杨英，手机啊对着够痴情的啦，为着你，这世人竟然拢无结，其实。当初是因的分开，嘛是因为误会。我看阿那表兄，规气请阿爹回去，甲手机将代志讲啊清楚。无什么好解释啊。无啦，母啊，啊恁当初时吼嘛是因为误会，恁两个唔才会分开。阿妈，阿伊既然吼是真心的辜负你，卖怪伊啊啦，卖怪伊。想当时，我对伊一片的亲情。竟然袂了解，还阁去娶家港因老母，我若想起我以前的青春，我就想袂。无啦，母啊，人伊嘛知影讲吼，伊对不起你啦，啊特别叫我吼，甲你回一个信嘞。啊伊讲吼，母啊，你若肯原谅伊吼，伊愿意娶你呢。愿意娶我？真是嘞，我就知伊会要娶我。你想要娶我，我才无你稀罕呢。你甲讲啦，困罔困，免害人啦。
放心啦。妈，妈！不要紧啦，不要紧啦。我跟你讲啦，查某人就是安尼啦，爱面子吼，佫唔讲道理啦，慢慢咧甲苦劝吼，伊就会好啦，无要紧。什么查某人爱面子唔讲道理啊？迄是查甫人啊，无良心，为着人财两得吼，会用放弃查某人一片心机啊？对啦，为着人财两得，安尼，无你即马咧讲啥？嗯，那你个心内真清楚啊。清楚，对啦，我心内足清楚的。那有一寡查某人就是安尼。虚情又搁假意，看到一个吼，就是要诱拐一个。你，哈，你就是我的爱你哦。咱的音乐会唔使歹啊。我跟你讲，你若要安尼讲吼，你都莫亲像恁母啊安尼，后摆哦，家己是咧底下怨叹，底下后悔。哈，切我阿妈的嘴哦，什么人咧家己了咧怨叹？但我吼，有人阮家讲吼，你爱我。I love you 到要死，阿妹，你终身都是了解我的心，我这世人，若是失去你，就参像地球失去太阳同款，我的形容感觉冰冷。对啊，那我吼感觉真好听嘞。对，这就是我的真情告白啊！对啦，真情告白啦！一个节目叫什么？真情相对哦，啊，若无听调哦，你这款人气哦，上输赔钱啊！哥哥，哟，你来啊吼，真久啊好啦，我拄有代志要找你啦。嗯。啊，无安尼好啦，等吼下晡五点吼，在迄个山脚的湖边遐约会啦。什么？下晡五点？山脚的湖边又会是吗？嗯。真好，安尼到时哦，你若五国街，你若花了就倒来，我真正想要吐。你起来去吐会好。哥哥，我看哈，你先等你准备。好，我今麦在你等下准备哦。有啊，我迄摆袂记性，我是有重要代志找阿爹安尼，啊，我袂互你找啦，唔是我要找你啦。你这什么态度啊？你怕咩怕输我看来，我两个要去约会，你把我当作冤仇人哦？拜托诶，你毕业证只不过还无风度，你看人家选市长选失败，搁笑面笑面，讲有这么严重吗？你看你即摆这个面啊，哎呦，臭到哪啥话咧啦？好啦，什么代志紧讲啦？是安尼啦。聚会啊吼，听讲你带阿妹去台北佚佗哦，伊叫是讲恁两个今仔暗吼，带去饭店开房间就较好势啊，所以即摆哦精神受到刺激，淡薄仔跋跋。莫来佚佗，来聚会一定是假的啦。对，一定是假。你是免去找伊哦。什么假？真实的啦。你若不相信哦，我带你来看，真正的啦。伊咧跋跋吼，足严重，你好骗。一杯酒，希望会当解阮忧苦愁。雄雄，莫想遐尼多，爱你无后悔。莫问遐尼多，爱你无。这届吼，我绝对袂用失败，一定爱让阿弟感动。爸，爸。阿爹，我做爱你的呢。莫叫了。若想到这个查某，我都愈想愈气啊！少年得人走，啊，得要死啊，才来开我的钱呢。哦，爸，莫听一讲要念念这句啦。我是安那平个了，迄钱了，我的心痛呢。好啦，心痛。啊，爸。啊！你当时要出山？上好是明仔载啦，愈紧愈好。先想到我要出山。是啊，你要准备出山。你囡仔，啊！什么我要出山？你是为了咒诅我死哦？啊，不是啦，我是讲迄春兰姨啊，当时要出山啦。哎呦，那一句话都未晓讲，有够无路用。
啊，你是咧笑啥啦？阿爹，你是我的奥纳多，然后是天生的一对哦。哎呦，水花，你莫安尼一干干拢咧笑咧阿爹啦，你看恁老母的下场咧啦，乖乖哦，甲讲完结婚啦。嘿嘿嘿，伊讲你救囡仔，莫救遮久啦。爸，你莫阁叫我甲水花结婚啦，啊若无明仔载哦，我真正会甲春兰姨做伙拖去种。你无听人讲？讲啥物？讲莫拿花，较惨鬼烧炊，会死啦。诶，唔对哦，爸，拄则讲啥物？即句应该是水花问的啊。那是安怎？伊也无问，也无讲要甲我揭落。阿爹，啊，你来啊！我做收电呢。妈，哎呦喂啊！这位也甲我惊着啦！啊，我会衰死啦！啊，我就要晕去啊！我要晕去啊！爹，伊袂用要走的哦。妈好。就爱你呢！哎呦喂啊，你都甲我惊着啊！啊，我要去洗面啊，若无我的面会烂去。啊，我要来去洗面啊！哎呦，水花啊，你真正痟到安尼哦！哎呦，妖艳哦！哎，我看你歹提钱哦，带你来给医生看啦。阿妹，我你先来再等我，歹势啦。不要紧啦。进来，进来。哎，杰哥，等一下，你不要紧嘛。我今日约你来吼，是要讲我妈妈跟你爸爸的代志啦。哦，有啦，我爸有打电话跟我讲，伊和你妈妈的代志啦。啊，你意思是要叫家两个杀作对啊？放心啦，等咱两个结婚了吼，因两个代志绝对顺利解决，坐落慢慢讲哈。哥哥，哥哥。哦，唔通唔通，安尼好叫，我咧骨头拢酥去，规身骨拢软哥哥，就要倒去你边。哦。哥哥，莫要紧嘛。啊，我咧啦。真个假？不过即个我无再戆啊哦，等我目睭唔咧，你煞做你老婆对无？嗯，
换我抓你。你抓我？啊，总讲我抓袂着你吼，啊，我都予你亲。你若抓袂着我，要予我。你吼，你若走愈远吼，我都予你亲愈济，亲愈久。好，真好。你抓我抓袂着，就要予我亲，啊，我走愈远。就予你了，我哩金愈久，金愈多着。嗯。啊，我，来，我给你买啊。哎，你搁欠你。好。Oh.